好，我是小雨。我们现在要去的是池田湖，它是位于日本鹿儿岛指宿市里的火山湖，同时也是九州岛上最大的湖哦。据说以前有人在这边发现过尼斯湖水怪哦。你看它后面还有做了一个尼斯湖水怪。 然后它的旁边就是一大片的油菜花田，这个只有现在这个季节才有的。看完尼斯湖，不是，我是说看完池田湖后，我们就去附近吃流水凉面喽。哦，这里好酷哦！刚从门口进来是6楼，刚刚开车停的地方在上面，然后现在下来它所谓的。 地下，这个就是这里山里面的地形的关系。很像《身影少女》哦，《身影少女》的感觉哦，真的很像《身影少女》的场景，有没有？有没有很像那个感觉？那个感觉，好酷哦，这边好酷哦。哦，这就是流水面。哎，它的流水是圆形的哎，我以为是会有滑水道，结果是这种圆形。它还有这种，这是2层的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那它会怕人呢。这是什么鸟啊？奇怪的鸟。因为外面太冷了，所以我们现在改到里面用餐。 里面更舒适了，外面是比较山林大自然的感觉，然后里面很舒适、很温暖，还有暖气，不同感觉，不过都不错。耶，我们的流水面，好酷！哇，这真的流水凉面哎，不是那个玩具的流水凉面。先倒这个酱汁，然后夹面哦，然后放下去，流一遍。 然后夹起来，放到酱汁里面就可以吃了。我加一些葱跟瓦萨比，好吃了，好好吃哦！冰冰凉凉，超好吃。很多人会泡完沙律，然后就顺道来这里吃，因为很近。冰冰凉凉又咸咸甜甜。这个夏天来吃会很舒服。真的。因为这里比较冷。 不过这酱汁有点咸。哎，留一个肉。哎，故意的。没有，我是故意的，我把它当咬一半。吃完饭后，旁边还有山泉水可以喝哦，喝一下。 用杯子啊，然后一般的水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帮我分享、按赞、订阅。之后还会有更多九州自驾的影片哦。我是小雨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